林玉婷大跨步横向的转移球，尼尔森急停，呼坎贝奇火锅送上，给回坎贝奇，坎贝奇再一次对上尼尔森，这球杀进来，但是确实是顶不太动，只能是转移给高颂，远距离的投射次数会特别多。王思雨也扑一个没打成，拦下坎贝奇对上位了，漂亮。尼尔森在这个位置对上坎贝奇，同样啊，两个人是你顶不动我。目前现在23-16，这边李双飞一位找坎贝奇，坎贝奇打开防守人拦下，外线直接要一记远投，外线方面。而四川队呢，今天则是在内线起舞，两支队伍都有各自去攻的关键点。看一下，王思雨先晃一步，再给卡梅奇。这球漂亮，但是这一次他比较难，因为卡梅奇刚刚打了一个时间差。看卡梅奇转身过来，再次轻举两分。来的掌声给九号李默。晃身一步突分给卡梅奇，看一下卡梅奇中距离投一个也中。连线卡梅奇，我们的珠宝棍儿，还有我们的吉祥物小马盘打真巧。时间防到10秒以里，卡梅奇。从高位坐到低位，这一次看罚球，态度拿出来了。李梦组织反击，背运过来，再给坎贝奇拦下，再取两分。四川队退防退得太快，连篮板球这样的方式丢了不止一个了。林玉婷在攻框，坎贝奇火锅伺候。你没让他打成2+1就已经是成功的防守。尼尔森选择自己强打一条龙，直接攻框。尼尔森啊，今天在防守端给坎贝奇的压力非常之大。再给段新月晃开防守人，再转外线的位置出手，这球没办法啊，强投。8秒，小借一步挡开，小打大有没有机会？还是选择了分球，找到于东，于东也投啊，两个人都是砸后沿不中，两球发出来，比赛结束，恭喜四川远达美乐在主场。